你见过 C 罗打人吗？当 C 罗认真的摆好的点球却被对手一脚踢开，对这一行为 C 罗当时就非常不满，直接一巴掌打向奥谢胳膊，后者愣了一下，直接捂头倒地。只不过此时裁判正在观看 VAR， 并未理会场上情况， C 罗算是逃过一劫。在对手的干扰下， C 罗的情绪明显产生波动，并最终罚丢了这粒关键的点球，而爱尔兰随后趁势进球。面对有机会冲击国家队历史射手王的重要比赛，封神还是成为罪人。压力来到了 C 罗这边，但逆境好像永远压不垮这个男人。在比赛时间仅剩一分钟时， C 罗站了出来，头球完成绝杀，霸气脱衣庆祝。当有人质疑他用手机看伤口的行为很 C 罗，相比球队他更担心自己英俊的脸庞有没有被毁时，殊不知 C 罗是在用生命为皇马进球。就是这样的一位记录的粉碎机，永不言弃的战士，专制不服的真男人，他叫克里斯蒂亚诺罗纳尔多。